我们再来介绍这4样东西哈，之前有介绍过比较长的竹竿哈，那这一支是标准的哈的一个接杆，哦，一样这个磨盘直径是5公分，海绵哦这个直径也是5公分，这个也是5公分，哦，这个是用于小面积上蜡哈，或是瓶口你的蜡的瓶口比较小的地方使用哈，会比较方便。那这个哦，之前介绍过，除了可以用在4寸的标准的4寸砂轮机使用外，哈，那我们建议是可调速的，会更好操控哦。可调速的砂轮机会更好操控。那我们直接锁上这个接杆哦，直接锁上这个转换接杆哦。锁紧之后，我们3爪夹头的夹头夹住哦，或是哦这种6角头的一个冲击式起子机，或是哦6角头的一个电钻哈，现在充电的很多哈，这样子套上去哦，就可以直接上蜡使用。哦，就可以直接上来使用。哦，那橘色的为粗蜡海绵作用哦，黑色的为细蜡海绵作用。哦，那这个哦拆掉的话，整体的长度哈，大概是9公分哦，整体的长度9公分哦，那可能扣掉夹住的地方，大概1.5公分哦，大概1.5公分哦，所使用的一个瓶口较小哦，或是小面积一个上蜡的一个。很方便的一个工具哈，谢谢。